大家好，明人不说暗话，我还是那个喜欢要面子，但是兜儿啊比这个脸啊还干净的小龙啊。应前几期视频网友朋友的要求啊，今天和大家一起聊一个美食领域的姑娘。说她是美食领域的，其实也可以说她是旅游领域的。我呀想用几个非常这个词语来形容她。她呀颜值非常的在线，她呀性格非常的直爽，她呀在旅行的路上也非常的勇敢啊，做了很多男孩子想做但是做不到的事情，走遍了很多的国家和地区啊。她就是来自内蒙古赤峰的小姐姐啊，多多奇木格。好的，朋友们啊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多多在平台的一个数据啊。目前发布了484个视频，拥有粉丝227万，优质美食领域创作者。简介里也写到了啊，她是来自大草原的姑娘啊。呵呵，多多啊是少数民族，但是在视频中你能听到啊，他的普通话是非常非常标准啊。因为他豪爽的性格，他的粉丝朋友们好多都称他为疯丫头啊，当然这是一个爱称啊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言归正传，一起来看一下这张图片啊。这条数据是我随机抽取了多多10条视频，相加在一起，总播放量是373万。然后我们拿373万除以10，大概就能得出他单条视频的平均播放量大概在37万左右。我们都知道啊，多多是原创视频作者，但他的视频并不是独家发布，所以说他1万次播放的价格应该是在40元左右。然后我们拿单条视频37万的播放乘以他1万次播放单价的40元，大概就能得出他一条视频的收益大概就是1400多一点。他呀还有一个好处啊，虽然说每天玩的那么嗨，跑的那么忙，他还能保持一个日更，也就是说一个月能更新出来30条视频。所以啊，我们拿单条视频收益的1400乘以30，就能得出大概他一个月拍短视频的税前收益是在42000左右，然后再扣掉20%的税，还能剩下33000多。最后拿33000乘以12个月，就能得出他在今日头条发布短视频一年的税后的纯收入大概是在40万左右。大家要知道，这个40万只是他在今日头条发布短视频获得的一个收入，不包括他其他的平台，也不包括他平时比如说直播呀、卖货呀、代言啊等等活动的一些的收入啊。视频的最后啊，我们一起祝多多奇木格在以后的旅行中顺顺利利，注意安全，在短视频自媒体的道路上越来越好。好的，兄弟们，我是小龙啊。下期视频如果想看哪一个网红大 V 的一个收入，请把他的名字打在视频的评论区。下期我们一起交流，互相学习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小龙，下期再见。